啊，天黑了，大家快睡觉，不然大手会来抓我们的。哼，谁敢抓本大王？妞妞说过，不好好睡觉，我抓。辣椒被大手抓走了，怎么办啊？电磁烫还有人不好好睡觉，我抓。娜娜，我们快睡觉啊！糟了，走了，梅梅，快闭嘴。监测到梅梅乐乐说话，影响休息。我捉，我捉！我们怎么在这儿？这里是睡眠基地，所以才会被大手抓到这里来。快清明，我们会好好睡觉的。快给我们被子吧。好吧，大手，快给梅梅被子。啊，花朵被子这么薄，我会很冷的。大手，给乐乐被子。我怎么是一个蛋子啊？我根本盖不上啊！大勺，给您要被子。啊哈哈，给我的肯定是软乎乎的被子。啊，怎么这石头啊，好重啊！大大，大勺，给妈妈被子。啊，给我的怎么是木板被子？好了，大家开始睡觉吧。被子太不舒服了，我们睡不着了。你们真是麻烦，有的干不是好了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我们大家晚上睡觉必须要盖上柔软贴身的被子才可以。被子不仅可以让我们的身体感受到温暖，也可以让我们的心里感到更舒适和安心。身体接触到柔软的被子时，会释放出舒适的感觉，有助于缓解压力和焦虑，进而促进睡眠。还有一些小朋友习惯在睡觉时感到被包裹的感觉，这种被包裹的感觉可以给人一种安全感，有助于放松身心，进入深度睡眠状态。我明白了，梅梅，大勺，给大家换上舒适温暖的被子吧。你们怎么还不睡？我们还是睡不着。好吧，我还有办法。我给你们换上舒适的天气吧。太阳我挂。光精灵，太阳太亮了，照得我眼睛疼。好吧，那再换个天气，我换。这下可以了吧？打雷好可怕，光精灵，我们不要下雨天。好吧，我还有天气，黑夜我会。好困啊！我也是，我要睡觉了。光精灵，我们要睡觉了。照顾他们睡觉太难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什么天气睡觉呢？我们下期再见吧。